手拿铃鼓，随着音乐摇摆，长辈跟不上，张金台就扮起老来子。这份关心就像亲人一般。身为实业家，百忙中仍然把握姻缘，在社区勤付出。咱已经做阿公啊，咱明仔载日子比咱可能有较少啊，咱更加需要把握当下。你要敬重你的慧命，你都爱做，无去付出啦，你的慧命。就是无。领受上人的祝福，想吃豆唱的洪亮又入心，上人的叮咛句句在耳，志工谨记，和和互协，精进不懈怠。大爱共伴有情天，咱爱投入落去，人甲人啦，力就力，为人间去付出，这是真实菩萨。这是真情真假。无量易经说法品演绎，佛法意涵深刻体会，点滴入心。台上台下相应，约好共佛心，成师志，寸寸铺路，行入菩萨道。大家好，佩珍、郑瑞平，台南报道。